今天呢，我就不收石头了，让徒弟谷子去收块石头回来，看看他最近有没有长了眼力。我给你准备了5000块钱吧，50，我看你能够收个什么样的石头回来。那我自己看着办吧。看着办吧，去吧，皮卡丘。石头收回来，你看一下。哎呀，我去，麻麻赖赖的，长得好多包一样。你为什么要买这块石头呢？人面挺完整的呀，这样表现荧光感都还不错，还有手镯呢。亚灯的荧光感确实不错，那花了多少钱？还是200块钱。这东西买了4000吧。败家吧！我跟你说白了，这东西撑死了就2500到2800的样子。手镯就不好说了，这东西皮上看的没什么裂，但里面肯定会生裂，你信不信嘛？那切手镯不就整了吗？这样嘛，你要切手镯的话，你像油锯嘛，厚度只有这么厚，对不对？那你要切手镯怎么切呢？切这个面嘛，薄薄的放一片下来嘛，就把皮打掉就行了嘛，不要切肉嘛，拿去切吧，掀个盖子就行了。行，好。干一下，意思切斩了，南瓜飘的死了一点，这边的水都好一点，哎，行哈，没有什么裂，这边一条大裂，你觉得长了没有？肯定长了呀，有手镯呀。从这个厚度来看，是不是只有一条手镯？应该是只能取一个。水头船，但是种偏嫩呢，糯种的，种飘南花的一条手镯能打个2000多块钱吧？手镯行，我再打你800块钱嘛，店面就要再给你打500块钱嘛，3300，你4800买的，活活的就亏了1500块钱，是不是？手镯也是意外，也是惊喜。买石头呢，一定要看皮壳，这个皮壳还是松了一点，所以它内部化的那个几率会小一点，懂吗？你一定要买皮壳老的，明天再去吧。